大家好，我依然是你们的老朋友奥雷。今天要讲的电影叫《钟馗嫁妹》。由于英叔在片中的戏份较少，所以我并没有将此片算在林正英系列中，还望大家理解。阴间的孤鬼刚刚拿到阳间烧来的纸钱，结果就遭到了小鬼的勒索。钟馗看不惯这种所谓的潜规则，因此出手教训了小鬼顿，还将小鬼收入腋下。镜头一转，画面切回到了阳间。这几天某寡妇被丈夫的鬼魂缠着不放，为了彻底摆脱丈夫，她花高价雇来了男妓小李，希望小李在英叔的做法下进入阴间去跟她的丈夫说清楚。今天是钟馗的妹妹钟妹出嫁的日子，可鬼判却挡住了钟馗的去路。原来双方早就积怨颇深，刚刚钟馗收入腋下的小鬼乃是鬼判的手下，这点钟馗是知道的，因此鬼判觉得钟馗是在故意向他挑衅。鬼判本想靠武力找回面子，结果发现自己不是对手，于是便只好撂下狠话逃走。此时进入阴间的小李正好撞上了钟妹，钟妹对小李一见钟情。钟馗见有外人入侵，于是便准备依法处置。钟妹看后急忙制止，因为刚才小李和他已经有过肌肤之亲，所以他已经是小李的人了。此时英叔见到时辰已到，于是立刻将小李召回了阳间。钟妹已经嫁了18次，但都以失败告终，如果这一次再失败的话，她将永远不能投胎。钟妹不想错过小李，但又不清楚小李的来历。为了查找小李的信息，钟妹决定去偷生死簿。钟馗十分疼爱钟妹，因此甘愿为了钟妹去做违法的事。他们本来不想打草惊蛇，结果小鬼要存东西，这样就一定会发现他们，因此钟馗只好出手。打晕小鬼后，钟妹顺利找到了记载了小李的生死簿，本想扔给钟馗，结果鬼判突然现身抢走了生死簿。事已至此，双方也只能战个痛快。在战斗中，钟妹成功抢回了生死簿，随后她又根据战况提醒钟馗，钟馗在钟妹的提醒下使用火攻，结果意外点燃了这里的档案。鬼判因为要急着救火，所以他们便趁着这个机会逃出了阴间。白无常小白闻讯后立刻跟了过来，打算助钟馗一臂之力。钟馗来到人间后是没有法力的，因此只能靠土地公帮忙找人。土地公长期待在人界，因此服装比较现代。确认了钟馗的身份后，土地公立刻换上了工作服。想要不引起人类的注意，一件现代服装是必不可少的。小白因为体型娇小而只能穿童装。另一边，小李在朋友的介绍下搭上了一个富婆，本以为这次可以大赚一笔，结果没想到富婆的老公来抓奸了。老公打算阉掉小李，让他终身后悔。关键时刻钟妹赶到，钟妹的法力还在，对方也只是普通人，因此轻松将老公等人赶跑。由于动手术前小李已被打晕，所以他并不知道自己被救这件事。钟馗知道小李这种人已经无药可救，简直就是败类一样的存在，但钟妹不听，还说要用爱来改变他。就这样，稍作打扮的钟妹主动找上了小李。小李早已不记得钟妹，还以为她是个富婆。在看到钟妹以古人的方式说话后，小李便投其所好，假装认识她，还依着她的思路往下聊。虽然小李整晚都在投其所好，但他在谈起自己的身世时说的都是实话，钟妹因此认为他很诚实，于是两人就这样发生了关系。事后小李突然不认账，甚至还找钟妹要钱，因为他的工作就是陪女人睡觉。这下钟妹伤心不已，他一气之下离开了这里。由于钟妹离开的方式太过诡异，小李因此怀疑自己撞邪了，于是他立刻打电话给英叔。英叔觉得他是心理作用，毕竟他做过很多亏心事，因此并不打算帮忙。小李被吓得不敢回家，便只好跟着朋友来到赌场，结果小李刚赢了一点钱就被债主发现。债主本想教训小李顿，但却被赶来的钟妹制止。由于钟馗身上有一股惊人的气势，因此债主不敢轻举妄动，趁着这个机会钟妹带走了小李。债主考虑了一会儿后，还是决定对钟馗动手。就这样，钟馗被这里的打手给修理了一顿。钟妹之前看过生死簿，因此知道小李只剩下几天的阳寿了，这也是钟妹急着上来的原因之一。谁知小李听后却觉得无所谓，他这样的态度使得钟妹更加欣赏，我从未见过如此视死如归的人。原来小李不害怕，只是因为他不相信钟妹的话，而并非什么勇敢。见到他这个态度，小白忍无可忍，教训了小李一顿。见到小白的本事后，小李终于相信了。为了帮小李渡过难关，钟妹叫来了钟馗。钟馗很看不起小李，因此根本不想帮忙，但在钟妹的以死相逼下，他只好选择了妥协。
中妹告诉小李，命运其实是可以改变的，至于改变的方法，那就是修改生死簿。听到这话，钟馗立刻给二人普法，改生死簿是很严重的犯罪行为。小李思考了一会儿后，决定改变自己，希望钟馗能给他个机会。在他的一再保证之下，钟妹拿出了生死簿，强行修改了他的阳寿。改完后，钟妹因为生死簿的反噬而暂时晕了过去。在某舞厅里出现了几只小鬼，他们一登场就上了几位客人的身。原来这间舞厅刚好开在地狱门的门口，而土地也正好在这里。鬼判本想从土地那里问出钟馗的下落，但土地非常的讲义气，根本不肯说，还拿出手枪与鬼判战斗。但可惜凡间的武器根本对付不了鬼判，鬼判一气之下便干掉了土地。一天，小李找到英叔，想请英叔帮忙对付钟馗他们，因为小李觉得钟妹一直在缠着自己。英叔被他烦得不行，于是便只好勉强答应。另一边，鬼判终于找到了钟馗他们，原来钟馗的乌纱帽已经不保了，而鬼判这次来是来抓钟妹的，因为他修改了生死簿，因此一场恶战在所难免。在没有法力的状态下，钟馗根本不是鬼判的对手，幸好钟妹和小白还有，因此双方一时间都陷入到了僵持状态。小白注意到墙上的灯泡后，立刻用灯泡当武器疯狂投掷，这下总算赶跑了鬼判。清早，小李回到了这里，并了解了情况。现在的当务之急是让钟妹和小李拜堂成亲，好让钟妹转世投胎。小李说现在结婚都是去教堂，于是他们便跟着小李前往教堂。结果到了才知道上当，钟馗和钟妹中了英叔的陷阱，受到束缚。钟妹希望小李看在往日的情分上放钟馗一马，结果遭到了拒绝。就在这时，鬼判出现了。在得知鬼判要带走自己要收的鬼后，英叔觉得自己受到了轻视，于是立刻和鬼判开打。谁知鬼判根本不怕英叔的法器，英叔也因此落了下风。幸好小李发现不对后，立刻放出了他们。不过对付鬼判还是很吃力。这时，小白将钟馗宝剑带了过来。英叔拿到宝剑后，下意识地准备用血开封。钟馗赶紧告诉他，这把剑不用开封。鬼判发现情况不妙后，再次逃跑。这下众人总算把话说清楚了。英叔觉得还是赶紧让小李和钟妹结婚比较好。由于英叔有从不进教堂的规矩，因此他无法参加二人的婚礼。就在大伙放松警惕时，鬼判再次出现，他还将小李掳到了阴间。这下又得靠英叔了。英叔做法后找到了阴气最重的地方，而这个地方便是之前的舞厅。由于要远程做法，因此英叔无法参加决战。幸好有钟馗宝剑在手，不然这场战斗就悬了。鬼判见久攻不下，于是便把判官笔切换成了远程形态，疯狂轰击他们。虽然气势很足，但却没什么杀伤力。此时鬼判发现时辰已到，于是便前往阴间处置小李。我的天，就剩五分钟的片场了，你一次打完不行吗？刚好远处的英叔施法完成，打开了地狱门。来到阴间后，钟馗恢复了法力，所以结局是毫无疑问的。毕竟鬼判本来就不是钟馗的对手。由于之前已经犯下了大错，所以钟馗也不再有顾忌，配合着钟妹杀死了鬼判。小李和钟妹就这样顺利的转世投胎去了。今天的电影就到这里啦，接下来是微博问答环节。奥雷奥雷，我最近重温游戏王，发现了你名字的由来，惊喜。是的，一年前的这个时候也有观众问我 ID 的由来，确实是来自于游戏王里的一张卡，奥利哈刚的台版译名，差不多用了快十年了，当时想取的 ID 都被抢住了，什么阳光男孩呀、啊、电动少年呢、啊、杀手一号啊、恶魔骑士啊，所以就搞了个比较拗口的，后来不太注意 ID 了，就一直沿用至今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了，我是奥雷，我们下次见。